眼前这只贵宾犬委屈巴巴地躲在桌子下，它的脸上正挂着难以置信的神情，因为不久前它费尽心思的讨好都被无情拒绝了，而这一切的罪魁祸首竟然是训犬师的出现，这也不禁让他的眼底蒙上了一层雾气。旁边的男主人更是不可思议地看着这一幕，他从未想过这只曾经对他蹬鼻子上脸的狗，竟然被训犬师不费吹灰之力就降服了。原来这叫泰瑞的邪恶姚丽蓉是家中一霸，他见不得这对年轻的夫妻在家中亲热，如果两人不管不顾，他就会强制切入，若是丈夫想给妻子按摩，他也会百般阻拦。此刻泰瑞就是古希腊掌管极度的神，他不允许这对结婚5年的夫妻在自己面前卿卿我我。男主人对此也一直百思不得其解，他不明白两人的亲密行为竟还需要狗子同意，就连工作人员都不禁感叹这真是个爱情终结者。然而晚上睡觉时更是男主人的噩梦，泰瑞会拼命地叼走他的枕头赶他下床，一人一狗的睡前拉锯战都成为了固定节目，似乎同枕共眠一词在家中就是禁忌一般。泰瑞不断甩动枕头向人类表达着不满，然而两人的不理会却又让他怒火中烧，他拼命想拽走被子意图冻死男主人。类似这样的邪恶姚丽蓉计划几乎每天都在家里上演。夫妻俩表示狗子对他们的不满还可以忍受，但他对自己孩子的威胁却最令人担心。一般丈夫带他出门时都会严阵以待，如果有人靠近他就会先蒙住泰瑞的眼睛，然后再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火速跑开，这样做也是为了防止吓到邻居们。虽然来到宠物店的泰瑞依旧敏感度十足，但当他看见伊丽莎白圈时就不得不乖乖就范。店长说一般的贵宾犬都是比较善良活泼的，但像他这样的敏感姚丽蓉还真是活久见，所以必须得他出手才能完成这项艰巨任务。美容过后，男主人又想带他去见见朋友们，但没想到他又变成了爸宝男，不肯下来，甚至还发出急促的吼叫来表达不安。狗咖里的毛孩子都没眼看这只显眼包。男主人说每次泰瑞都会躲在桌子上不肯下来，哪怕给他抱到地上也会马上再跑回去，如果主人在身边时他就会大呼小叫，但就他自己在时又会变回安静小狗。泰瑞的喜怒无常也实在令丈夫头疼不已。在做完准备后，夫妻俩就把3周大的孩子带回了家，他们心里十分紧张，不知道泰瑞会如何面对这个小主人。兴许是狗狗闻到了陌生的气息，他对那素昧蒙面的新成员十分感兴趣，心里想着是不是主人又带了新玩具回来。而当福星被放进婴儿车后，他又开始了不断嗅闻。妻子本以为第一次见面泰瑞会大叫不止，但谁知他只想做个安静的好大哥。白天他们会把泰瑞隔离在门外，只有偶尔才会放他到卧室里来，但谁知道夜晚才是他们噩梦的开始。不适应的泰瑞产生了很强的分离焦虑，如果不放他进屋，恐怕一家3口又会整宿失眠。夫妻俩不得不感叹这样的日子何时才会终结啊！为了解决他们的问题，节目组请来了将训犬师，而他刚一进门就徒手画起了符咒，想吓唬泰瑞，但狗子却是不买账，一直吠叫不止。将训先让丈夫回到房间上演突然消失的戏码，果然泰瑞也不出所料地停下了叫声，这让他瞬间明白了，原来主人才是狗子的开关键。将训让男主人在客厅昂首挺胸地转上几圈，然后2人在门口热情地寒暄几句，这样可以有效地打消泰瑞的疑虑心。将训说，其实狗子的吠叫是专门给监护人听的，他想表达的只是对外人的警戒心，以此来达到保护主人和地盘的目的，这是作为一只宠物狗的自然天性。但是假如每次门外有声音它就大叫，而且来往的客人会对它恐惧退缩，长此以往它就会觉得这是正确的行为，尤其是有快递或外卖到了门铃响起时，它就会错误地觉得保家护院的时机又到了。所以主人此时与其用抚摸来安慰它，不如告诉他这些人没有威胁，不用担心。尤其是对于居住在公寓里的狗狗来说，如果能多练习在走廊迎接客人的过程，那他们对陌生人来访的警戒就会大大减少。将训表示，之所以泰瑞要阻止丈夫给妻子按摩，虽然他看起来像是在保护女主人，但实际上是他的占有欲在作祟，他在警告丈夫不要碰触我的私有物品。夫妻俩说，如果狗狗在睡觉时他们去抚摸它，那他还会使出吃奶的力气，闹得不可开交。将训解释到，夫妻俩和泰瑞已经养成了错误的关系，只要他不开心就会对主人大呼小叫，而将训也给出了答案。如果像现在这样持续下去，泰瑞只会变本加厉，甚至于未来他对一家人的伤害也会更深。至于每次坐电梯时丈夫都会战战兢兢的行为，将训说此时抱着他其实危害更大，虽然他是为了不让泰瑞和同类打架，但邻居们也会给他贴上危险的标签，而且抱着他也会让他养成不良习惯，丈夫很可能会被他误伤到脸部，这对中型犬来说是十分危险的。正确的做法应该是给他套上牵引绳，在电梯角落坐下，等待邻居们都走了再最后离开就好。当将训看见他在狗咖用秒变社恐小狗时，他说其实在狗咖对提升他的社交是没有帮助的，因为泰瑞需要足够长的时间才能敞开心交到朋友，其实只能和人类亲近却不能和同类相处的狗是不完整的，就像一台电脑需要软件和硬件同时具备才行。至于让泰瑞和3周大的孩子同居问题，虽然现在狗子对福星只是好奇并没有大叫，
但如果日后孩子长大会跑会哭了，他和泰瑞的互动就会变得更多起来，狗子很可能就会把占有欲转移到孩子身上，甚至如果夫妻俩想要靠近，都要通过他的同意才行。到时候他的偏执就会让一家人痛苦不堪。江训称，其实在孩子出生前就应该训练狗子分开生活，这样就不至于现在被他的焦虑打得措手不及了。虽然在一系列的观察后，江训觉得它不是攻击性很强的狗，但在没有监护人在场时，也绝不能让它和福星在一起。江训在现场就让夫妻俩对他做出了承诺。虽然有许多好狗能和孩子相处得很好，但在他们眼中，婴儿的许多行为是错误的，他们也会情不自禁地想去纠正。一般狗狗是不太会尊重7岁以下孩子的，因为他们会不断地蹦跳，很难安静下来。有的时候这种行为也会让狗狗觉得不被尊重，所以他们就会忍不住想去教育孩子，那受伤可能就是在所难免的事情了。接下来江训就要传授夫妻俩制服泰瑞的秘诀，如果他想上沙发，就要马上给他推下去，哪怕一开始狗狗会觉得你在和他玩，但坚定的拒绝正是要给他上的第一课。夫妻俩先是对中间的泰瑞进行无情肘击，接着丈夫再靠近妻子，不留缝隙的坐下。这时的泰瑞也终于感觉到了一丝恐慌，他开始不断的发出撕裂刺耳的高音叫声，这其实是他在抱怨撒娇的表现。此时主人一定要意志坚定，不能心软，哪怕站起身来推他也没关系。江训让夫妻俩继续互相捶背来刺激泰瑞，但这次狗狗却丝毫没有阻止的意思。丈夫称这是几年以来他第一次如此开心，因为妻子怀孕期间腿部会经常浮肿，所以他都只能偷偷去洗手间给妻子按摩。好在现在两个人终于不用再偷摸行事了。江训表示，对于泰瑞不想让丈夫靠近妻子的情况，其实只要反其道而行之，打破他的占有欲，那他在心态崩溃下自然就会有所转变，这也是最适合泰瑞的训练方法。而至于狗狗和孩子相处的问题，比如妻子在沙发上喂奶的时候，丈夫可以牵着泰瑞在客厅来回散步，在家里营造一种舒适的氛围，对狗狗也十分重要。江训继续让妻子先进到房间里去，她告诉丈夫，每次狗狗分离焦虑时，她先不要惊慌，反而是可以通过反复关门让狗狗脱敏，然后再不断缩短开关门的时间间隔。这样的训练可以让泰瑞意识到自己很安全，几次过后他就会跑到客厅里待着了，这也是他几年以来第一次如此安静。一般来说，当孩子和狗狗共处一室的时候，父母最好不要说孩子好漂亮之类的话，因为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可能会让狗狗起嫉妒心，甚至它还会因此伤害到新生儿，所以二者相处时必须要有监护人在场才行。几天后，夫妻俩带着泰瑞来到了江训的基地，他说在室外让泰瑞和其他狗保持距离十分重要，如果人多的时候就要缩短牵引绳，而人少的时候就可以放开绳子，这样会让他体会到外出散步的乐趣。在他和主人玩闹一番放松后，就可以带他和朋友们见面了。不过当他逐渐靠近同类时，还是十分紧张，甚至会不断吼叫来给自己壮胆。正确的是，主人应该沉着冷静地跟对方道歉，这样才能让泰瑞的心也跟着安稳下来。因为他很敏感，所以其他狗望向他时，他的心里就会产生很多想法，这时主人应该站在他和其他狗中间阻挡，这些都是让他平静下来的关键。接着江训在门口开始给泰瑞喂零食，让他近距离的观察同类玩耍也是一种训练。其实对一些狗来说，并不是嗅闻对方才是社交，在有安全保障的情况下和其他狗慢慢接触，这也是让泰瑞逐渐打开心的过程。从反馈视频来看，泰瑞已经变成了善良姚丽蓉，他对夫妻俩的占有欲已经大幅度减轻，希望一家人未来能幸福的生活吧。好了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